月薪3、5千，如何薅到瑞士名表？大家好，我是飞秒。当前疫情肆虐，经济不景气，购买手表的时候不要太着急。选购手表的时候，可以在当地商场购买，品质有保障。打算花多少价位购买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可以帮您推荐品牌。其次，选择2级市场，简直不要太香。当地如果有疫情的话，老板们都着急清理库存了。在专柜里躺着的手表，虽然只写着打95折，当然不可能写打8折、7折了，这样的话就降低了手表的档次了。当您跟导购表示自己确定要购买，就是这个折扣不太合适，导购就会以向领导请示为由，让您稍等片刻，这就说明有戏啊。这个时候你可以压价8折、7折，也是有希望的。这里一般粉丝们省 money 了。2级市场的话就是二手表，对二手物品有洁癖的话就不推荐了，以免在选购的时候各种挑刺。二手表相对新表的话，价格就不是少1星半年了，那是直接腰斩再加补一刀啊！价格肯定是美丽的，需要表友们自己擦亮眼睛购买。也有许多仿品流入市场，充当二手变卖，表友们千万不要相信自己能捡漏。没有点手表知识和经验的话，想捡漏那是不可能的，毕竟1分价钱1分货。我是钟表匠飞秒，感恩感谢粉丝的支持和关注。